大家好，我是原教沃莎莎。我现在在这个地方是我们的仓库区，仓库区因为堆放了非常多的东西哦，又有机壳，又有货物，又有货架，所以死角真的非常的多，让我们人员走动的时候，可能到后面涵盖率搜寻就不好了。华硕跟原价屋呢是非常好的合作伙伴啊，所以我们知道了华硕有一个万能阿田到你家的计划。这个计划呢，就是请来一个华硕的专业人员来为我们整个厂房啊做一个网络的规划还有建议。你好，我是华硕的万能阿田。那我们听说这边有需要网络的检测和健检的服务，那我们现在来帮您看看现场的网络状况。网络的讯号已经完全消失了，那现在就跟我一起去解决原价屋网络的问题吧。经过我的评估之后，我建议原价屋使用华硕 AMH RTAC68U 双入组。这边呢是我们五谷厂房的角落，我们现在先来做一下测试。这次华硕万能阿田到你家的计划呢，是为云家屋打造 AI Mesh 技术。这个华硕独家技术，它是由两台 RTAC68U 的高阶路由器搭载 AI Mesh 的系统，它确实帮我们解决了整个涵盖率的问题哦。啊，测试结果出来了，你看。真的是超快的，真的很感谢这次华硕万能阿田到你家这个计划哦，成功。